白天你走了之后，我一直在反思，我知道我犯了一个很大的错误，你一直在我身边默默的守护我，默默的支持我，是我不懂得珍惜，是我愚蠢，一直没有发现最爱我的人就在我的身边。我是爱你，只是爱是相互的。我原本以为我们之间发生的都是误会。 只是人为或者是巧合，但是我后来渐渐明白，这个世界上一切的巧合，都是命中注定的。在发生那么多事情以后，我有试着放下你，忘记你，可是我发现我根本做不到。我每天睁开眼睛看到的都是你，我闭上眼睛心里想的也都是你。 于是我终于明白，我的世界不能没有你，我也不能让你离开我。我爱你。 胡文熙小姐，有没有？我现在正式请求你，这么大的地球，足够，希望你能做我的女朋友，可以吗？足够回首千百万次遗憾，累成几层楼。 不行，我不能让你这么轻易的就知道我。这世界的每个角落，连同失散的这个我，全都归还到你的手里，弥补了蹉跎。那曾不得已的逃脱，给生命留下的曲折。以后。 你骗我一批，真的上我，我才答应做你的朋友。我快知道你了，我来了。哎，我追上你了。 作弊！我哪有作弊？你又没说两个人不能起同一批。你在耍赖啊？哪有耍赖？我问你啊，你答应了吗？那曾不得已的逃脱。 给生命留下的曲折，此刻听我说，以后的快乐都交。